定啊，我回来陪你啊呢。较早你定甲我讲，玉珍这个新妇偌好拄偌好，也毋过我安怎看都安怎唔对。我一转去台北哦，互我上甘心的哦，就是玉珍这个新妇啊，对我哦足友好的。你会当讲哦，确实比我较好。咱今仔哦讲到这就好，阿春的明仔再讲讲。阿爸讲的话，暗时八点，请准时收看。